今日已经有半年多没有更新社交软件的黄浩晒出了一双婴儿的小脚，并在配文中写道：“好久不见”，还配上了一个生日蛋糕的符号。不少网友看到黄浩晒出的婴儿照片，纷纷在评论区恭喜他升级当爸爸。黄浩也在评论区点赞这些祝福的评论，对网友表示谢谢。黄浩2000年出生，现在还不到24岁，年纪轻轻就当上爸爸。原本黄浩打算进入娱乐圈发展，但事与愿违。在与前任女友萧亚轩参加完综艺节目后，感情就屡次出现摩擦与矛盾，最后两人分手。黄浩是萧亚轩近年来交往时间最长的前男友。萧亚轩当时官宣恋爱的时候还透露，黄浩陪伴自己走过了最低谷的时候。黄浩与萧亚轩分手后被传恋上了自己的女邻居，并且在2023年7月承认已经与女友火速闪婚。如今距离黄浩关